TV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林哲熙，祝大家兔年 ，Nice to meet you， 遇到一个好兔子，过一个好兔年。现在其实网络很发达，就是社群啊什么都会看到，然后我也非常喜欢关注这方面的资讯，所以都会看。时尚是什么？我觉得时尚在每个时代都会有它不同的意义，然后都代表反映那个年代的，不管是环境也好，或者是每个人的想法也好。所以我觉得，我们就活在当下，然后好好的展现自己，这是我认为的时尚。我觉得2023建议大家大量的尝试，勇敢的尝试，即便出错也没有关系，因为我觉得现在这个时代就是要尽情的玩，才会越来越好玩。我第一个冒出来的想法是咖喱螃蟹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对，咖喱螃蟹吧。我们家每年好像都会有吃到咖喱螃蟹。那这道菜热量很高，你会怕胖的？不会啊，就胖了就反其道而行，就是去接一个需要胖的角色，山不转路转，对不对？平常都在健身啊，做一些运动。有啊，也会。就是其实我的身材大部分都是因为角色的需求去做改变，所以我也不太确定我自己什么时候会有什么样的身材状态，都是看个角色这样。我会送给我喜欢的人，我心爱的人们，一人一件这个 ERL 系列的毛衣，因为它上面有珍珠，就很像它穿上之后就会是最闪亮的那一个。我的工作计划其实还是一样，就是拍好的戏，然后今年2023年会有非常多部作品会上。其实最近大家也可以看到，此时此刻的预告释出了。然后今年还会有非常非常多的作品，角色都差异很大，所以希望大家会喜欢，也可以期待一下。